Hello， 各位小恶魔的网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小恶魔编辑 Amanda。今天为大家介绍的呢是这个来自日本 Sharp 最新推出的仙女棒吹风机 WX1。那 WX1 在日本一共有粉红色跟白色两种版本。小编我手上拿到的呢是粉红色，给大家看一下它的整体造型。那相信大家看到 WX1 应该会觉得它跟传统吹风机的整个设计有了相当大的改变。它将传统吹风机 L 型的机身呢缩短，那让手持握的地方跟吹嘴以及马达出风口都相当接近。那这个设计是方便我们整的在造型吹整头发的时候，可以减少手腕的负担。所以我个人使用过之后，觉得省力快干是它一个相当大的特色。那另外一个给大家看一下它的出风口设计，它是双出风口，就是它将出风口做2道的设计，因为传统可能它就是一整个，那它这次是做了左右2道，各可以出风。那中间这里是一圈灯号显示冷风、热风以及头皮模式、美容模式，它这里的灯色都会做改变。那中间有一个 sensor， 这是它一个最新的功能，一个sensing 功能，是可以依据你距离头发以及人体的距离来调整出风口的温度。那这个为什么要这样设计呢？其实传统我们使用吹风机的时候，可能会有一个状况，就是如果你想要吹某一个地方，但你靠太近，可能温度会一下子升得太高，那你可能会烫伤，或者是头发会受损。那这个功能就是方便你控制，它自动控制靠近你人体时的那个风温。那给大家看一下它的那个握把这里的功能设计。这个呢是开关键，那预设开机的时候都会是最大的风量，风量一共有3段。那我个人觉得，其实最小风量的风力也很强。那这是它的冷风键，按下去呢，你的机器吹出来的就会是冷风。我个人觉得在最后造型做定型的时候很好用。那一边这个是风力键，另外一边是那个模式键。那它一共有4种模式，就是热风，然后一个 sensing、beauty 跟头皮。那我个人最常使用的应该是头皮模式，因为我觉得它的那个风的温度设计的非常好，可以让你的头发很快干，但又不会造成你头皮的不适。那我会直接使用一次吹整给大家看一下。那我个人会建议，就是你在造型吹整头发之前，先把你的头发有打结的地方梳开，然后可以的话呢，一样是发尾的部分上一点护发油，可以让你吹完头发之后就十分的具有光泽。那 Sharp 的吹风机，它其实另外一个主打的点就是它的负离子，因为他们家这一款吹风机也是主打有高浓度的负离子吹出，所以在吹整头发的同时，也可以维持发丝的水分。然后另外一个给大家看一下，这是它所附的那个吹嘴。我个人其实是觉得不用吹嘴是头发最快吹干的。那我先安装它的那个效果给大家看。它的吹嘴是这样子，它可以调整那个出风口。我自己是觉得，如果你要做造型，这个吹嘴的宽度有一点太宽了，就是你的风没有办法集中做某一个造型。所以如果你是要做造型，我会建议你搭配就是细一点的梳子一起做会比较好。那我让大家看一下它的那个风量有多大。这是预设，就是一开始出来它的风量就是最大的。
大家看一下。我现在会开小一点的灯，这是热风。刚刚那个 sensing 模式，大家应该有看到，就是当我手靠近的时候，它的那个风的温度会改变，那就是避免你在吹整头发时，温度一下子升得太高，伤到头皮或者是伤害到发质。那我接下来就是直接吹干给大家看一下它的效果。我个人觉得快干，然后省力是目前觉得它的最大特色。这样大致就吹好了，就是我觉得它的风力真的蛮惊人的。那因为我现在有刘海，会顺便吹一下。但是因为刘海你一定要风力一定要小，不然它就是会乱七八糟。一下，这就是使用Sharp W-X1将整个头发吹干的过程。然后我觉得从镜头上面来看，头发的光泽度、柔顺度都还算不错。